整体就是阳面的上鱼还是比较多的，有阳光的地方肯定要比阴面要稍微好一点。看看我们抽号能不能抽那一排啊？咱今天钓的是大坑。今天啊，我们是人均500斤，交费是880，然后8个人钓，4个人一小组。主冠呢是上岸的基础之上，再奖励你200块钱。如果你拿不到主冠，杀不到对面，880，全部赔里边。好了，我们竿已经准备完了，3码3米3啊，2颗3米6，饵也完事了，一共开了3斤饵啊。一个是正常肉夹馍，然后这个呢是虫稍微多一点，这个是打中后期的，啊，这个是我们打前期的。今天是唐海鱼，所以说呢，我们还是一点纯虫都不开，直接肉夹馍打全程就完事了。抽了一个4号的大鳖，我们把饵料调整一下啊，给它打黏一点的，然后再挤压空气，开空气，压，就这一团啊。这是我们的第一团饵啊，抽了是4号大鳖，最不愿意就做的就是鳖。看看今天这个人均500斤是啥样鱼情啊？开竿我们选择3米3啊，先拿5拉4 6号钩试一下，不行我们就换30的直线，那再不行继续往下换，看情况变化吧。开始了，第一竿，一个水皮儿，第二竿着底，7分竿。这是新水的第一场，它刚换的水，毛的第一条，晃了半天了，第一条啊。行了，现在全场都很快啊，都得上好几条了。哎呀，像这种口还行。嘿，来，下来，1、3、5，来。一股这个光源，所以说不能换。哎呀！行，这口接的，我去！鱼慢了，我们往上加床。这回就是小饵打频率，只要打底接。拉的复勾性不好一点，倒也就没了。哎呀！柔的，后期口，后期再说。这口现在是暂时的节奏还行，后期再说后期的。来，啊，马上我们就收鱼啊！一共钓了220条鱼，3斤拉饵，3斤虫，全部用完，剩这么大竿了。行啊，今儿这个鱼情真不错，位置也挺好，我感觉主冠有希望。好，看看咱最后卖多少。254公斤，行，就这地方上岸了，挣200。